美食很有名，家大菜系齐全放，天南地北不同样，各种小吃各地方。三讲一讲，北京烤鸭实在香，外焦里嫩两光光，天津的麻花大又长，香甜可可脆又香，上海的煎包有浓汤，有香有鲜有好吃，外焦里嫩两光，东北的猪肉加粉条，一天都得吃光光，山东的煎饼卷大葱，香葱味浓真美味，四川火锅吗？